嘴笨的人最诚恳，没有骗人的花言巧语，没有待人的虚情假意，少了一张能说会道的嘴，但多一颗诚诚恳恳的心。嘴笨的人最善良，不会善于心计对人，不会想方设法整人。对于别人的要求总是会答应，对于别人的帮助总是会回报。嘴笨的人最简单，心直口快，有什么说什么，任劳任怨，该做什么就做什么，不会趋炎附势，违背心意，不会阳奉阴违，表里不一。嘴笨的人最实在，别人的交代谨记于心，别人的话语始终牢记，是非对错从不颠倒黑白，断取舍离从不苦苦勉强。嘴笨的人最真心，待恋人甜言蜜语说不出，却处处为你着想，待家人烦恼劳累不抱怨，也时时刻刻爱家人，待朋友少一句会增感情，时时也会两肋插刀。嘴笨的人不是傻，是什么事都看得明白，只是没有那么多花言巧语，受委屈了不会强力为自己辩解，难过了也只会自己一个人疗伤。嘴笨的人最可爱，嘴笨的人心却是最真的，嘴笨的人待人却是最热心的，嘴笨的人其实是最可爱的人。如果你身边有这种人，请一定要珍惜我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